没有女朋友时洗脸，有女朋友后这就完了。怎么了？洗面奶，鼻翼，还有下巴都涂。可以了。擦脸了，耶！洗脸巾，这个就可以了吧？水，这就可以完了吧？还有这个，这是什么？我要用吗？这个 C 卡柠檬，你当然可以用啊。它这个干皮、油皮、混油皮，还有敏感肌都是可以用的。像你这种平时不好洗脸的人，毛孔里的油脂，还有你的黑头、白头，都要比一般人的还旺盛。深层清洁晨妆油，完全不会伤害皮脂膜。没事，我根本就不洗。到了，快洗，把黑头刮一下。洗脸啊！还要洗脸？再洗一遍水。那不是都已经擦了吗？不是洗掉了吗？金黄，你液，你说。对，很高，没事。我在失败。